山里的狐狸多，狐狸的故事也多。老头子 啊，咱们家的鸡最爱吃人家的谷子。嗯，真贪小，老头老太放出鸡偷吃人家的谷子真不好啊。老大爷啊，狐狸，您好啊。嗯，你来干什么？我打死你这个鬼狐狸！鬼狐狸！哎呀，老大爷，您看错了，我是来给您送葡萄的。葡萄？啊？你这个葡萄是哪儿偷来的？哎呀，老大爷。您又看错了，这是我自己种的。嗯，自己种的啊？您不相信啊？就尝尝看嘛，味道特别甜。哦，好大的葡萄啊！狐狸的葡萄。您尝尝看嘛。嗯。不，你的葡萄我不吃。哎哎，老头子啊，老头子啊！哎呀，给我。真甜。哎，老头子啊，狐狸的葡萄不吃白不吃，你呀、啊、真傻。我现在自己种葡萄吃葡萄，再也不偷鸡了，我还能给你们看鸡呢。你真是好狐狸呀、啊。你们要是信得过呀，就让我来试试看吧。老头子啊，咱们那窝鸡就交给他看吧。啊，你说的跟我想的一个样啊。你就留下吧。谢谢你们，谢谢你们对我的信任。啊你真不愧是狡猾的狐狸，好像
还在后边呢。你可是要哭得花哨一点儿，来吧，老大爷。我的好狐狸呀！哎呀，我的老大爷！哎，我的好狐狸呀！老大爷啊，您瞧瞧，那边是谁来了？老大爷你好。狼？上一次就是你偷走了我的羊。我要打死你。老大爷你千万别发火啊，他是来向你认错的。什么什么什么？我绝不放过他。你让开。头子，你真糊涂啊！你呀，这狼是狐狸的朋友啊？是吗？他是来向您认错的。你看，狼还给我们送羊皮来呢。老大爷，我真该死，我不该调走你家的羊。你打死我吧。好狐狸啊，你说说怎么办呢？老大爷您一百个放心。老大爷，往后我再也不偷羊了，我还担保不让别的狼偷您的羊。好好好好啊。老头子啊，咱们家的羊就交给他看管吧。你说的又跟我想的一个样了。老人家的恩德我一辈子也忘不了。好吧，去看羊吧。老大爷。老大爷您真好，就连野猪也愿意到您家里来了，他愿意留在您家里做一头家主。说真的，只要你们愿意，就是把我宰掉，全吃了，我也高兴啊。这头野猪养到过年至少有400-500斤，
老头子，就让他住进咱们家的猪圈吧。好，好。好啊，好啊，有你这么一个大野猪啊，真是我们的福气啊！啊，我的好野猪啊！这也是我的福气啊！都怪你呀，都怪你呀，都是你，都
是你，是你，不是你，是你，是啊，你现在总该明白了吧？狐狸的葡萄是不能吃的。